伟明向太太求婚的时候，只说了三个字：相信我。当太太生下女儿的时候，伟明对她说：辛苦了。当女儿出嫁时，太太很难过，伟明搂着她说：还有我。太太晚年病重，伟明天天在医院陪伴她，经常在她耳边说：我在呀。太太离世的一刻，伟明亲吻她的额头，轻声说：你等我。这一生，伟明没有对太太说过一句我爱你，但是爱从来没有离开。原来爱是个动词，爱是很久忍耐又有恩慈，爱是不嫉妒，爱是不自夸，不张狂，不做害羞的事，不求自己的益处。